恭请九天玄女驾到，800英尺，500英尺，降落，100英尺。中华路二段55号收到。网红阿汉最新影片变身算命老师，要召唤九天玄女，到底是要降肉在哪？九天玄女无边之法力，天机不可泄露之玄妙办法。来，他在附近喽，神力满天。有没有看过这样的算命？全台湾只有我。要召唤用的工具居然是玉米跟盐巴，最后噼里啪啦变成爆米花。但算命老师说这叫天女散花，笑翻所有人。只是影片中提到的地址中华路二段55号，原来真有这个地点，让网友们开始 Google 洗版五星评价。我还搞不清楚，而且上面留言又留得很奇怪，留了九天玄女降肉。我一想降肉是，我也想不通。我去查一下，原来才有这件事情，然后赶快去准备一下这个爆米花。原来台北万华的同个地址是一间当铺，老板一开始真的困惑到不行，后来才知道原来是网红的创意，决定干脆19号上午11点发放150桶爆米花，大家一起同乐。没有，我们只是为了爆米花来的。我们就九天玄女了。很喜欢，很喜欢，很写实，嗯，很真，就都很能感同身受，嗯。你常算？没有，我没有常算，好不好？就是九天玄女降落那个里面。就会让人想要来看一下，就是九天玄女降落的地方，大家一起来看这样子。即便天气不好，还是大排长龙。阿汉让九天玄女降落在中华路，其实不少县市都有这路名。虽然只是搞笑片段，但好像也真的被祝福一样，民众和商家乐在其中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